兄弟们哈，大海又退潮了，带上我的小夹夹，系上安全带，咱们出发赶海喽！哇塞，一条称心如意鳗呢，嘿嘿，游得多欢快呢！跟我回家吧，带你洗个热水澡去，还要跑呢，嘿嘿嘿！一条大长腿啊，看见我来了还想往石头底下钻呢，哪里走？给我出来吧你，嘿嘿，这腿够长不？皮皮虾在干嘛呢？在晒太阳呢。跟我走，咱得回家找个男朋友去。太皮了，嘿嘿。这么多的五角海星啊，送给恩典双星的你哦。还有一只佩戴星，你看这儿。哎，我沙的默认了我，大海中的推土机啊，说就是他了，推沙的高手。这石头，喝饱水喽。这是一条海鲫鱼啊，不知啥原因好像已经去了哈。哇，这啥鱼啊，个头不大哈，嘿嘿，太小了，这咱就不要了哈，白白的你呢。一条龙尾鱼啊，它有龙一的尾巴呢，祝朋友们见鱼发财，您得有鱼，憨头憨脑的好可爱呢，嘿嘿嘿。巴沙的皮皮虾呀，就是那么皮，又一只收走。漂亮的扇贝一只哈，炒个辣椒吃也是嘎嘎香呢。一只小猫眼螺，小香螺，个头比较小，这个就厉害了。喜欢大海的点个小红心，看我直播喽。